诗篇第6篇，大笔的诗交予圣乐长，用弦的乐器伴奏，调降8度。上主啊，毋通受气责备我，毋通大受气谴责我。上主啊，求你可怜我，因为我衰懒。上主啊，求你医治我，因为我的骨头易准，我的心非常惊吓。上主啊，你伫时才要救我。上主啊，求你活倒转来救我的性命，因为你有慈爱，就救我。因为死人袂纪念你，伫阴府，啥人会感谢你？我因为害害惨亚善，我逐暝流目屎淹我的面床，湿淡我的床铺。我因为忧闷，目睭拍歹，因为对你做目睭花。恁做歹的人拢着离开我，因为上主听见我啼哭的声，上主有听我的恳求，上主要接纳我的祈祷。我的对敌拢会见笑大惊吓，因为忽然见笑来踢退。